不是让你真的和他谈恋爱，而是要让他喜欢上你。最美丽的花送给最美丽的瓜。他说他喜欢你啊。如果我骗了你，你会不会一辈子都不能爱人？上个杯子就可以把我们浪费的青春还给我们吗？如果真的是朋友的话，即使你把我杀了，你也是不小心的。 哥，我的东西不要动。你是不是喜欢他的书？我有见过，你以为我不知道我就是一个暧昧的一个对象吗？我跟你不是搞暧昧，我对他妈真的喜欢你。青春岁月狂奔呼啸而去，我都还来不及。本来就该一起找饭吃。 朋友，原来是活该。喜欢哪个？